大家好，我是姐姐王爱金，我是妹妹王爱莎，我们来自土库曼斯坦。现在我们两个都在宁夏大学学习汉语。我2016年来到中国，我从小一直想去中国留学，学中文，了解中国传统文化。但是我刚来中国时并不习惯这里的生活，因为我这边没有朋友，饮食习惯也完全不一样。但是后面我渐渐地习惯了这里的生活，交了很多中国朋友，学习上、生活上他们都帮我克服困难。他给我介绍了中国的情况，这里宁夏的老师们比较耐心，然后中国人也比较热情。通过他的介绍，我也选择来到中国留学。我们一般通过课程和学校为我们留学生举行的活动来体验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我们还上过书法课呀、中国舞蹈课、中国文化、中国概况等等的课程。我们也通过这些课程呀、这些活动来提高自己的汉语水平，更深度地认识中国的文化。我们这里的生活也比较方便，都有去别的城市旅游的话有高铁，交通非常方便。我们放假的时候，我和妹妹和中国朋友们一起去旅游，这样我们更了解中国的文化。我有特别深刻的一个感受，近几年中国和土库曼斯坦的关系越来越好，所以越来越多年轻人选择来到中国留学和做生意。我希望以后中土两国合作越来越好，因为两国友好的合作会带给两国人民，尤其是我们年轻人更多的机会。我也希望自己能用学到知识为促进两个国家的友好往来做一点贡献。